民国罕见旧照，表演艺术家王丹凤美丽出尘，图似金庸的梦中情人。电影著名表演艺术家王丹凤是难得一见的美人，十七岁时主演电影《新余光曲》一举成名，此后又出演代表性作品《家》《海魂》《女理发师》《桃花扇》的，她被誉为一代女神，有“小周旋”之称。阮玲玉，二十世纪三十年代最突出的中国电影的明星之一，她与校园皇后陆小曼、才气与美貌并重的林徽因、金嗓子之称的周旋，并称为民国四大美女，可见其美貌履历成民国少有的大才女，有近三百年来最后一位女词人美誉。她作品颇丰，诗词散文俱佳，代表作有《信方街》《履历成集》《欧美漫游录》等。夏梦是一位美丽优雅的名媛，香港电影界长城三公主中的大公主，有香港演艺圈里的西施之称。金庸见之倾心，定赞美道：西施怎样美丽，谁也没见过。我想她应该像夏梦才名不虚传。注：奇闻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